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今天分享肩部健身动作，站姿体侧哑铃侧平举。不知道大家有没有遇到做肩部训练时肩关节异响或者疼痛？做完肩部训练，斜方肌比三角肌还酸。今天的肩部训练帮助你规避错误，提高肩部训练效率。这里特别标注为站姿体侧，之后我还会分享一个站姿体前哑铃侧平举。因为哑铃摆放的位置不同，所以目标肌群的位置也会有所变化。站姿体侧哑铃侧平举的主要练习部位在我们的三角肌中束。在开始训练之前，采取自然站姿，避免向后撅屁股，注意不必刻意挺胸，自然状态，但不含胸驼背。双手抓握住哑铃的中部，初学者最好采取全握哑铃，避免哑铃做起时会滑落，保持肩部始终下沉，平视前方。开始时，双手全握住哑铃，自然落在大腿侧前方，保持肩部下沉，并且保持手臂始终伸直，用三角肌中部发力，从体侧做起，直到感受三角肌中部收紧后呼气。注意做起的角度，不要完全的从身体的正侧方90度做起，应该保持在启动点位置大腿前侧，或者从双手抓握住哑铃后瞄准无名指延伸的位置做起。这里有一个发力技巧分享给大家，保持手臂始终伸直，不要掉手腕，想象用你的手肘去靠近肩关节。吸气，离心下落，原路返回，用三角肌中部拖住重量下落，停稳后再开始下一次。关于呼吸与节奏，呼吸，离心下落时吸气，向心做起时呼气。节奏，离心下落2到3秒，向心做起1到2秒。关于训练小贴士，保持自然站姿，过程中避免剧烈的前后晃动。如果负重太重，可以更换自己能稳定做起的重量。避免含胸驼背，让背部往左右两边打开，避免过程中往中间收缩你的肩胛骨。始终保持肩部下沉或者感觉下坠。向上做起时，避免做得太高，与肩关节高度差不多。具体完成时以自己的肌肉感受为准，做太高会让斜方肌抢夺大部分力。侧平举的角度很重要，这也是大多数人为什么做起来肩关节会不适的原因之一。离心下落时保持肌肉控制，不要完全放松。今天的视频分享到这里就结束了，我们下一期再见，拜拜。